說可以通往樂園吧。風光的背後需要先破壞某住家，世界被塗鴉，冬季漸變盛夏，文明負債危害野花。周刊報導給你1秒虛構地娛樂，撕開的角落起着失去落腳地方，雪地在搖晃，海峽化身沙漠，曾動聽的歌，全換上悲歌。奏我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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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難的憤怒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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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如地球一再被殘酷的虛耗，難道你會被過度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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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維護態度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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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求暫停污染着雲霧多恐怖，黎明末日蓋花刀才至是警告。瘋癲建造只會給你封殺回頭路，高速的進步只會輸了絕美正統，眼界未崇高。